好，咱们来看一下这台机器啊，索尼的一台面包机。这台机器呢是咱们天津本市的一个小伙子的，就是说什么呢，自从到货的那一天每天发一条问候信息给我。哎呦，不要催啊，大家真的不要催，千万千万不要催。因为这个修机器这个东西呢，它不是说您催我就能快的啊，因为里边的配件它坏了我就得定，我这没有的话我就得定，所以说它固定的是有周期的。好吧，咱说回机器啊，这台机器的是爱华的 TA323， 相对来说成色能保存到现在有这种成色的还是比较少的，它是带有收音机功能的。切换呢是通过这样，这儿有一个 tape 跟那个 radio 一个切换开关，这就是打开收音机了，这就是调频，这一块就是调频，调频相对来说比较紧一些，这就是调频。这旋钮电位器、耳机插孔，上边四颗按键，而且这款面包机呢它是可以支持双面切换的，就这个按键拨过来，哎，就切面了，其他的并没有。2节5号电池来去供电，这台机器已经打理好了啊，咱们放上磁带试一下它的效果。来走起。我印象当中这个 TA323 应该是咱们修的第三台机器了，就这台机器，可见这台机器的保有量还是非常大的，非常的稳定。咱们切面，这边有一个单次循环还是多次循环，其他并没有。音效表现是怎么着，它有三段的音效调节，这重低音，这个是什么调节不知道，这是 super bass， 这应该是高音吧，反正都能起作用。这台机芯没什么毛病，就是里边那个弹簧掉了，直接挂上去它这个键就可是填起来抬起来了。好吧，这台机器咱们就到这里吧，明天给您发走。